中午的话，然后一会儿大家就先休息一下。好。大概是2点半左右，然后我们要起来进行出操。咱们这个钟怎么没有钟啊？没有钟表啊？我会来叫你们的。然后起床的话，外面也会吹哨，有什么事情我会过来通知大家。是，所以说这个大家不用担心。然后中午大家就自己先休息一下，迎接好下午的训练。是，好。咱们就不把被子打开了。我想知道把这个被我要怎么放一下，我不会碰到它。就睡下半段呗，咱就这样睡。对，咱们集体都这么睡。正好有任务就坐起来就走。咱们睡觉的时候，咱就放桌子上的呗。哇，塞还是能塞一套的。哎，咱就说必须得休闲。休闲一会儿啊。咱们先放他那儿吧，落一下。行。哎，你给我的压坏，你自己那儿先落一下呗。不能给我压坏吧？不能，落一下。晚安。哦，午安。这床舒服吗？舒服。汉哥是有床就行了，有块地儿就行，能让他躺会儿就行了。你怎么感觉不是很自在的感觉？熄灯。对，没熄灯。哎呦，熄灯还是很舒服的。那大家都歇吧，哥哥们歇吧。不是这个，没有手机太难受了吧？我一般得听点相声我才能。我睡了，晚安。来两段。来两段。老秦，什么玩意儿啊？给我们表点小才艺、小节目什么的，整一小花活，叫小范。来睡个6。这么睡是有点冷哈。我也觉得有点冷。这我早照下来这张。你这么往这边一瞅出几吓人，老吓人了。从你那角度应该看，这边往那边看，老吓人了。这样我跟他们不一样了。汉哥，你这我害怕啊！太帅了！看着你睡，但是玩有打呼噜的不？我不打。那谁知道啊？哎呦我，你真吓人！呀，快睡，你得不困呐！睡一会儿。我都不记得这件事了，我感觉我站在上面1秒钟就过去了。我没听着。小袁和老秦，他们俩其中一个。不可能，我秦霄贤这辈子也不会打呼噜，应该是张家元打的呼噜。我们这里面岁数最小的人还是打呼噜，真的是让我很意外。我是有的时候会打呼噜，我特别累的时候会打呼噜。我没有音轨，我们把你们单音的音轨来。那打呼噜就打呼噜，这很千万不要，就是偷摸的。嘘，停，放大了停，让他好好丢人。不可能，我秦霄贤这辈子也不会打呼噜，睡觉这么大，张家元打的呼噜，放大了听，让他好好丢人，好好丢人。来，太阳出来喽！行吧，收拾吧。
汉哥，这是你的被子吗？啊，对啊，我给你拿出来啊。这被完美啊，咱就说咱这被子叠的啊，为什么有灰啊？咱这被子叠的没任何毛病啊。起床。可以吧？哎吧，可以吧？拖鞋。浩哥把拖鞋放起来。没人外边，没有人比咱们更快了。那必须，我们这个班儿，你看教练还没来，船都已经站好了。别人的速度最多是吹，咱们的速度得是炫秀，咱们的速度。不用，现在就站好。吹完哨什么意思啊？不知道。楼下集合。我们要集合吗？不明白。咱们要去集合吗？不用吧。不知道啊。他们都走了。立下课程。向前看。搞得我很紧张啊！走了，走了，走了，走吧，走吧，走吧。跑一跑吧，走。有咱们吗？向前看，下一课程。集合了，集合了。哎，向前看，扫兴。各班听点数。一班到齐，二班到齐，三班到齐，四班到齐。新生班蔡一鸣，这儿呢。叫什么名字？报告，到这边来。报告，在专家园。入列。是。讲项。首先，集合，听到哨声以后，要以最快的速度到达指定位置。